能够将佛法运用在生活中，面对任何的困难或逆境都不会有挂碍。所谓的修行不是只有身口用功而已，最重要的是要用心，平常要常常想自己就是要慈悲，要布施，要为别人着想，要不怕逆境，要直下承担，如此法能入心，便能时时与正理相应，一旦境界来袭时，就能以所学的佛法转化烦恼。六祖说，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，离世觅菩提，恰如求兔角。世间法运用得当，在在无非是佛法的显现。修行不是只说我都在诵经，我都在念佛，我都怎么样，这个叫修行。日常生活当中，我们别人看不到我们看到的，哦，食衣住行，我们可以省的尽量省，我们可以不要浪费的尽量不要浪费，去关照周边的人，然后能够说每天去反省我们今天做的，哦，言行举止，我们起了什么贪念，哦，看到那个东西很漂亮，可是我没有那个钱，人家都在拿名牌，拿名牌又怎么样，对不对？我们拿了一个50块的，我也过得很好过啊。但是呢，他拿名牌怕人家抢，我拿这个50块的，人家知道我不是有钱人，我不怕人家抢。所以说，要怎么样过得身心自在，哦，就是看我们自己的付出跟力量啊。如果能够时时站在利他的角度设想，同时假借周遭的一切事物，圆融地运用种种善法帮助别人，那么世间法也就是圆满的佛法。能够认识到这一点，就不会觉得佛法难以运用在日常生活中，也不会觉得处处有挂碍，或者害怕自己做了不如法的事情，反而能够越走越光明，越来越充满希望。十方新闻记者赖基荣台北采访报道。